全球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自为人医守护爱，我是台中慈济医院胸腔内科暨睡眠医学中心邱国良医师。人体的大脑一旦受伤，轻重的一些损伤可能会造成一些严重的后遗症，甚至可能会造成一些终身瘫痪，对于患者以及家庭来讲都有很大的一些伤害。在2014年之后，政府推广了中西医结合治疗脑创伤的这样子一个计划，那其实也帮助了很多的病患的一些复原，也对病人家属而言是一大福音。今天我们在现场跟大家分享一个真实的案例，一个16岁的年轻人在重大的车祸脑外伤之后，那透过了中西结合的治疗，他的逐步的恢复，可以从原本预期很严重的状况能够重生，恢复到他正常的一些学业以及正常的一些生活。所以今天很感恩邀请到台中慈济医院的医疗团队来跟大家分享这样子的案例。好，我们首先欢迎神经外科林英超医师。林医师你好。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台中慈济医院神经外科林英超医师。是，欢迎林医师。那我们也欢迎我们中医部的黄仲忠医师。黄医师你好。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台中慈济医院中医部黄仲忠医师。好，那等一下请两位来跟我们分享这样子一个案例。首先我们是请观众朋友来看一段影片，先了解一下小明的个案。深夜一场严重车祸，造成一名16岁少年多处受伤，尤其是没有戴安全帽的少年，头部直接坠地，伤势严重，被送到台中慈济医院急诊室，已经陷入严重昏迷。小朋友来的时候，事实上他是已经做一些检查的过程中，他才开始血压再往下掉，其实就是一个很危险的状况。急诊室一边输血一边紧急做各项影像检查，由于大脑颅底严重骨折，血肿压迫到脑干，陷入重度昏迷，一度失去生命征象。所以如果因为这样子他脑压已经压到他的一边的瞳孔散大，那这种情况下如果我们不做一个减压，他可能最后会因为颅内压过大造成生命的危险。只是神经外科林英超医师刚做完脑部减压手术，16岁的少年血压又开始往下掉。整个都在急救过程，那时候就被告知说，其实家里很不乐观。生死一瞬间，医疗团队必须分秒必争，在最快的时间之内找到出血点并止血。透过血管摄影，终于在骨盆腔的右边髂骨骨折处找到了出血点。如果当下没有立即做止血的动作，当失血过多的时候，会造成他生命器官的受损，比如我们的肝脏、心脏、脑袋瓜、这个肾脏、胰脏，都基本上都会受损。那如果我们能在最短时间内帮他止血，不会造成生命器官的受损，那基本上他的愈后会比较好。一场意外车祸造成16岁少年颅内多处出血，合并颅底骨骨折，还有双手及骨盆腔骨折断裂等多重伤害。台中慈院创伤小组启动多科团队跨业合力抢救，终于把游走鬼门关边缘的生命抢救回来。如果醒过来，他的智力会停在像小婴儿的那个阶段，一辈子要有人服侍他这样子。在病情稳定后第四天，医疗团队会诊了中医黄仲忠医师参与治疗，期待陷入昏迷的病情能够出现希望。助理医生告诉我说可以尝试中西合并治疗，真的死马当活马医的，看看他有没有机会醒过来这样子。那林医师，我们刚刚看到影片当中，小明送来医院急诊的时候，其实状况非常严重，是不是可以跟我们说明一下当时候的一个情形到底是怎么样？其实小明他是一个多重外伤的病，所以来的时候我们首先看到的是他的意识状态并不是非常好，属于昏迷状态，然后另外他的四肢也是非常浮肿，因为他骨折，那这时候他的血压其实不是很稳定，我们在经过一些输液或者一些急救以后，
病人的血压是有回到稳定，可是意识状态仍旧没有很好。所以在经过检查以后，我们发现他最主要的问题在脑部，他因为外伤出血以后脑部浮肿造成他的意识变化，所以首要之务是要先减轻他的脑部的压力，也就把血块移除以后，看能不能试着将他的意识恢复。是的，所以刚刚林医师有提到，它是一个多重外伤，从脑部的一些外伤啊、浮肿啊，还有骨折啦、啊，还有血压都很不稳定。像这么复杂一个病患，你们在治疗的时机的掌握跟那个顺序的原则是怎么样？跟我们分享一下。其实一般来讲，脑外伤或者是说脑外伤合并其他伤害的病人来到急诊室，第一件事情就是一定要在及时，也就是说，除了他从现场送来我们这里需要时间。我们医师在救治必须在很短的时间我们能够判断出这个病人他主要的问题以及次要的问题，最重要是他的生命要先维持住，也就是说他不能有休克，不能有一些生命迹象不稳定的情况。在他稳定以后，我们会赶快去检查他的身体，做最快的一个判断，哪一个是首要需要解决的问题。像小明这样，他是一个脑外伤为主导的一个问题，那这时候我们脑外伤有神经外科就会介入来主导这个病人的救治。那这些问题为什么要及时，而且甚至要找到首要的问题，最重要的是在于避免二次的伤害，因为二次的伤害往往我们多给他的，也就是说病人本来他外伤来，结果因为休克或因为缺氧或者因为治疗的延误造成病人更大的伤害，这个是在我们治疗的同时一定要避免。是的，所以时机非常的重要了哈。那黄忠忠医师，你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像这样子一个中西结合在治疗脑创伤这样一个计划是怎样的一个缘起，为什么会有这样子一个合作？是，随着各个医院设立中医科室的这个普遍性，在2006的时候，政府就开始了一个就是中风患者住院，然后那个中医来配合治疗这样一个计划。那这十几年来其实获得了不错的一个效果，所以在2014的时候又开始了那个颅脑损伤的这个治疗。这个计划的开办，让我们有更多的机会在医院里面在急性期是治疗到这样的一个患者，那当然就累积了更多的一个经验。是的，那黄医师刚刚提到你们有比较多的一些机会来去协助治疗，是，那像你们中医如何在什么时间点能够介入来协助这个病患，是不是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是以前其实中医介入的时间点都比较晚，大概都不管是中风或是脑部外伤，大概都需要到一般病房乃至于到复健科的时候才开始配合治疗。但是事实上我们如果从一个脑细胞的一个凋亡的过程来讲，这个时间就有一点点稍晚了，所以我们现在的经验是受损之后的3到5天之内一起配合，那这样临床上看起来效果是更好。是的，那想请教英超医师，刚刚我们看到小明是非常严重的一些脑外伤以及多重损伤，就您过去的经验碰到这样子的个案，你们推估他的预后大概都会是什么样的一个情形？其实一个脑外伤合并多重损伤的病人来到医院，他的预后一般是不太好，因为你一方面又要兼顾 A， 一方面又兼顾 B， 所以常常在治疗上面常常会捉襟见肘。所以在这种情况下，我们在治疗上面往往都必须要全盘的考量。那如果以我们脑外伤为首要的重点的话，我们常常担心的就是第一个，它在产生创伤以后会造成脑水肿。那脑部其实它有一个过程，譬如说它今天来经过的我们生命线稳定后2到3天，它就会经过一个发炎期，然后这个浮肿，对，脑压上升以后造成脑部伤害。那这种情况可能维持1个礼拜。那在这个同时就要担心他脑部会因为浮肿以后造成缺氧，所以这样的情况下往往造成病人的伤害更大，甚至于他以后没办法醒过来变植物人。那在同时呢，因为他在脑部没办法控制身体的器官往往在过度使用的情况下，他会因为这样的衰竭。所以我们第三个遇到就是在一段时间以后就会发现到器官的功能受到影响，甚至于会衰竭。那在更晚一点，大概1个礼拜以后，我们会发现有可能病人会因为脑部积水，也就是说他的血液循环造成的他的脑水没办法排出，造成脑积水，造成他更严重的伤害。所以这些都是在急性的脑部外伤的时候会产生的并发症，
当我们通通排除这些并发症，它的预后才有可能会进步。是的，所以要很快速的去帮他做治疗，然后解除他可能产生一些合并症，非常重要哈。所以，我们是不是请观众朋友来先看一段影片，了解小明的一些治疗的情形？爱听哦，头较疼。为了加速术后的复原能力，医疗团队在小明的病情稳定后的第四天会诊中医，黄仲尊医师以水煎药与针灸辅助治疗，两个星期后小明终于从昏迷中恢复意识。一来的时候是完全植物人状态的，没有办法跟家人或其他人有任何的一个互动，跟肢节的反应，那手脚是非常僵硬，也不能动。一场意外事故可能造成生命的流逝，也可能造成严重的肢体知觉的伤害，导致身心重残等后遗症。因此，卫生福利部在2006年推出脑血管疾病中西医辅助医疗计划后，由于治疗成效佳，2014年针对颅脑损伤的患者再纳入中医辅助医疗计划。现在已经可以确定中医有一些方法或是药物，它的确可以让这个脑受伤过程当中的损害降到最低。这个也是为什么我们希望能够尽早开始。那你如果一个月之后再来做治疗，当然就事倍功半相对的时间跟后遗症就会大很多。以中医观点而论，当大脑受损会影响身体代谢与运作的功能，造成气血不足，阻碍脑细胞恢复。若能及早掌握黄金治疗时机，配合西医治疗原则下，中医针对脑外伤搭配醒脑开窍的药物来调养身体，同时透过针灸疗法刺激神经活络，再积极配合复健疗程，通常有50%以上的病患可以慢慢地恢复到生活自理的能力，提高生活品质。那黄医师，我们刚看到影片当中，小明其实有接受一些中医中药的治疗，是想请教你，在这种脑撞伤、脑外伤的病患，中医中药它的帮助是怎么样呢？是，其实像这样的患者，在古代应该是没有存活的机会。那因着现在医学的手术跟这些维生器材的一个发展，那这样的患者就有机会存活下来。但是存活下来之后所面临到的问题就是终身卧床的可能性会很高。那中医这边的治疗其实是依着这样的一个病理变化，那用中医的一些活血化瘀的药物、清痰的药物，那让整个排便顺畅的药物，那这些药物在临床上的观察的确对脑部的这个受损是有帮忙的。是的，那想请问林超医师，刚刚我们提到这些中西整合的治疗主要是在脑创伤，那不晓得神经外科还有哪些面向有跟中医做一些合作的治疗呢？其实神经外科在很多面向都有中医的介入，那其实我们医院的神经外科的特色就是中西整合非常好，所以不管是在脑外伤、脑中风、脑干出血，或者是我们甚至于现在在下背痛以及脊髓损伤的病人，我们都很希望中医能够早期介入，因为在这些病人上面，他身体都有一些炎症的产生。那我们在基于一个保护的角度或者是一个治疗的角度，如果中医能够辅助我们这一块，事实上可以让病人恢复得更好，甚至于可以减少使用西药的机会。是的，那其实这个我们的神经外科跟中医的合作相当密切，而我们医院呢可能更多的科别也有跟中医在合作，是不是在请黄医师跟我们分享一下？那目前我们合作比较多，而且在临床上看到一定效果的这个科别来讲，像刚才提到的我们头部的外伤脊椎的损伤，然后中风的一个治疗那还有比较大众的是这个癌症患者的一个术后或是放化疗的时候的一个体质的调理，这个也做得很多。那另外外科手术之后的一个消化的问题，那体力的调整恢复，这个都有帮忙还有有一些
呼吸衰竭的患者，他在这个脱离呼吸器的过程当中啊，需要比较多的这个体力跟能量。那中医的调补的药物其实对这一部分也有一定的帮忙。是，所以台中慈济医院其实中西医的整合是很全方位的哈。是是，那像请问林超师。小明这样子一个个案其实是不少见的哈，那家属常常碰到这样子一个严重外伤，彷徨无措，可能会寻求一些其他的偏方的治疗，不晓得林医师在过去有没有碰到这样子的案例，那您的经验是不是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其实单就小明这个案例来讲，当他父母发现这个病人非常的严重，而且甚至于说已经可能会变成植物人的时候，他其实是慌。那一般的家属遇到这样的情况，他可能最寻求外面的中医或者是一些偏方的治疗。事实上对我们西医来讲，我们在刚开始治疗，如果遇到一个来路不明的中药或者是说偏方，对我们来讲是会困扰。所以我们一方面希望中医早期介入的原因也在于说，在这个时候如果有我们的中医，我们认识的中医，我们有一个团队可以在讨论的情况下得出我们治疗的一个方向方针，以及互相能够协助的一个地方，可以让中药能够及时的介入，这样病人就不会因为他们担心说我们的治疗不够全方位而去外面寻求偏方，甚至于去买很高贵的药来希望我们使用。因为在以前的治疗经验，有些病人使用这些比较强的一个药方以后，往往会造成一个不可逆转的一个并发症，譬如说一个肠胃道出血，甚至于因为这样失去生命，而失去了我们治疗的一个机会。是的，所以其实一个很好很完整周详的合作计划是相当重要。所以是不是黄医师可以跟我们分享你们在这一段时间的一些中西医在神经外科的这个合作的一些成果怎么样呢？在台中慈院中西医团队的合作其实是相当密切，尤其是我们与神经团队那也有好几年的一个互动的一个经验，那也取得了默契之外，最重要的是取得了好的成果。这个部分，因为我们这些年的合作已经有蛮不错的一个经验，所以我们还是建议，如果有需要还是会诊这个医院的中医来配合治疗。那一方面中西医有沟通的一个平台跟管道，那一方面患者的一个状况跟资料，乃至一些检查影像学的东西，也都可以看到、讨论、理解。那这样子在用药上面、治疗上面比较不会有问题。是的，那小明很幸运的透过了我们的神经外科跟中医部的合作其实进步了很多。我们是请观众朋友来看一段影片，来了解一下小明现在的状况。觉得如果没有这个事情发生的话，我想我也没有想过说我会摸到国立学校的边缘吧。去学校就是交朋友，然后读书的地方。四年前躺在病床上，头手包裹着纱布，或是坐在轮椅上吃力地做复健的小明，未曾想过有这样的一天，能够自在地行走在校园里，呼吸着青春的气息，跟同学一起学习成长。2012年那一场严重车祸，暂停了小明的人生。复原期间积极接受中西医合并治疗与复健，虽然车祸剧烈的撞击让小明最终失去了左眼的视力，但在亲情的鼓励与陪伴下，小明用努力和毅力要重新启动人生，在2016年9月成为大学新鲜人。比起同班同学，小明晚了4年的时间，因此现在的每一天对小明来说弥足珍贵。在师长和同学的协助下，刚踏入校园的不安情绪慢慢地被抚平，重新启动人生，看见曙光。这么重大的车祸能起死回生，很感谢慈济医院西医部门或者是中医部门医师全力抢救。当年在踏进台中慈济医院急诊室的那一刻起，小明的妈妈就不敢对未来抱着乐观的期待。
没想到在医疗团队全力抢救与多元的治疗计划之后，小明不仅康复出院，甚至可以重返校园继续学业。你们或许第一线没有听到家属对你们感谢，但是我要大声地告诉你们，你们真的非常非常重要，真的谢谢你们。西医救命，中医接棒，透过中西医联手，将意外或疾病所带来的后遗症降到最低。从小明成功的例子见证医疗有爱，中西医合治各施所长，带给病患与家属治疗的新契机。那林医师，我们刚刚看到影片当中小明恢复得很好，甚至回到了大学，跟同学这样子一个生活，跟正常的一个年轻人都一样多彩多姿，您的感触一定很深哈，跟我们分享一下。其实我也很久没看到他，能够看到他这么好的恢复，事实上作为一个医师来讲，我们是最高兴的。我们往往救一个病人，有时候不知道说他能够恢复到什么程度，有时候甚至于不知道说我们该不该努力的去救他，也许他后面的状况不是太好。当这个病人有一个很好的结果的时候，我们就会替他感到高兴，甚至也会觉得这样我们的努力以及我们整个团队的努力就是值得了。所以能够看到小明这样子的一个结果，我们其实是非常的开心，而且对我们来讲是一个鼓舞，让我们能够更努力更尽力的去救治每一个病人。是他的人生从黑白变成彩色了哈，所以黄医师刚开始您接触到小明这样子的个案，你有预期到他会恢复到这种程度吗？虽然我们以前也治疗过不少比较严重的患者，但是事实上因为他的严重程度是非常严重，所以我们也只是尽力而为。那后来能够恢复到这么好，我们也是觉得替他很高兴。那我想最高兴的应该是小明的妈妈，因为从我们一开始接触到他到后来的变化的话，妈妈应该是最高兴。而且小明从以前是一个调皮不太听话的小朋友，那经由这一场这个意外受伤的恢复之后，事实上小明他个性也改变了很多，他变得很体贴，很感恩，那感恩妈妈，然后感恩我们医疗团队所以我想任何一个医者能够看到自己治疗的患者有这么好的恢复应该都是我们最大的一个回报。好，那今天感恩两位来宾来到现场跟我们分享小明哈。其实尽管是严重的一个脑部的创伤，过去愈后不好，但是透过中医跟西医的结合的治疗，西医快速的抢救，让病人生命稳定下来，让他的愈后能够有一个很好的机会。中医在加强，在好的时机点进入之后，病人恢复能够更快速，达到前所我们以前没办法预期的这样子一个很好的愈后，像是对病患跟家属一个很大的福音。那今天很感恩我们的观众朋友的收看，我们下次再见。